吃海，出生都不怕火。说什么呢？画你的吧。学姐，我帮你扶上。嗯。哦，不用，这个椅子挺稳的。啊，我扶着放心点。哎，我来。没事，我比较习惯自己来。哦，还是我来吧，爬上爬下的很危险的。你觉得我这个蓝色怎么样？心凉。嗯，我觉得深了一点。那好，哎，我可以添一点白色的云，或者说雾，是不是可以把它整体调亮一点？嗯，好。大家休息吧，我们买饮料了。好。啊，我这儿也有。学生好。嗯，大一服装系的是吧？啊，对，我叫王雨田。哎，既然大家都姓王，500年前应该也是一家人。大王，我就给你小王一个建议，一个忠告。啊，学长你说吧。离夏淼淼远一点。啊，为什么？淼淼学姐和学长有什么关系吗？和我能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就是建议你啊，别老一天围着他转，你俩没戏啊。还有，对你来说可能有那么一点点小危险。学姐不是单身吗？单身就有机会。说的有点道理啊。行吧，随便你，祝福你啊。再见。那你有蓝色吗？嗯，没了。夏淼淼，你的皇冠好像缺点什么。心里把心话温柔地说，
我帮你想。这个高啊！哎，我们把这个再涂一点。